好，如果你已经注册好了，其实最大的差别在哪里？在右上角，你会发现会多一个叫外挂手续。因为我之前遇到很多就是用学校账号登录之后只有聊天，只能纯聊天就对了啦，不能加外挂。哎，就差在这边哦。那这边呢，因为你注册了这个，我们刚刚讲的微软的三个服务，您都可以用。这三个服务您都可以用，好，那所以等一下呢，我们后面会生成图片，就会在这两个里面去使用它，这样老师 OK 吗？好，那我们先让大家体验一下这个叫做多模态的哦，就是在简报23页这里，我之前有写一篇文章，其实我们现在多模态就是我刚刚跟大家提到的，因为现在入口网站跟我们搜寻引擎一样，他也希望。你想到 AI 就想到我，以现在老师的概念，你想到要找资料，老师会想到的第一个是谁？ Google 而已，对不对？第二名是谁？还开始有不同的答案了，对不对？而且还要思考一下，那你就知道他们现在也希望 AI， 你如果想到 AI 就想到我，不做第二人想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对不对？那有流量就有商机，有人潮就有钱潮，他就会赚不完。好，那所以他们现在就是朝这种叫做多模态的一个形式去发展。好，那以我们Copilot来讲，你在这边呢，它不只是只有打文字啊，比如说你看哦，看一下哦，在这里。假设我要在这边生成图片，我只要在这边跟他讲，请你帮我生成就可以了哈。来，你看，这里好，又卡住了。哦，没关系，你就回到我们那个。简报的20页，我们简报20页不是有这个吗？这个流程对不对？打开之后，你看最上面有没有这个？对对对对对，好，它的网址在这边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，哎，请我来跟他讲，请你帮我生成，哎，那。老师，您看一下哈，其实我们Copilot有一个好处，你有没有发现，它会帮我预测后面要打什么？我们在手机上是不是只预测一个字？你看它有没有帮我整句话都先写出来？所以如果刚好正中你的下怀，你就按键盘上的 table 或直接按这里，那你就不用打字了。这样了解吗？所以你知道我们以后打字只会越来越慢吗？好，这个是我觉得还蛮不错，因为现在其他的 AI 没有这样子，它没有把那个部分做好。关于这个父亲节来的庆祝父亲节插画，好，那你就按 Enter。那生成图片呢？是口拍的，本来就有的。好，糟糕。哎，如果老师哈，您有遇到像这样类似这样的问题啊？我有在很多地方有遇过。如果会这样子，通常就是同一个地方有很多人在做连线。那如果您也跟我一样的哈，你可以改用手机啊。在手机上一样是开这个网址，你不用安装它的 APP 哦，不用安装它的 APP 哦，你就只要开我们这个Copilot的网站，我可以确定手机一定可以用。但是如果我们这边真的还不行的话，哎，今天就有一些东西会不能用，就一定要再转换成英文的才行。您可以先试看看，好吧？看看你们呢会不会有这样的问题哦。我先用手机连进来给大家看，一样是不是在这里，对不对？那您在这边一样，我就找到在下面这里，
问他。好，那这里的话呢，我就直接用语音的咯。请你帮我生成一张父亲节的插画，这样够偷懒吗？那我们有没有一样？这样就生成四张，对不对？哎，老师就是不用安装他的 app 哦，只是打开一样的网址而已。好，一样的网址。好，那您可以看到呢，在下面这边，它使用的是要打13，这个就是那个 OpenAI 的，也就是说 OpenAI 除了 ChatGPT， 它也有这个打13。那打13目前是公认对中文理解能力最好的，所以你有没有发现我跟他讲的是中文，对不对？它就可以像这样生成出来。那它一次呢会生成四张。那老师可以看到我们下方这里，它会有一个这个黄色的这个点数，这个点数就是你一天有15个快速生成的点数，那每次生成四张嘛，等于一天可以生成60张。那老师知道的，15张一定15次一定不够，那怎么办？付钱是一种方式，第二个就是再多申请一个账号。啊，你就多几个账号也是可以啦，啊，因为你可能刚开始要做一些，哦，那个像这样子呢，我们是不是就可以使用的？那你点进去呢，你就可以看到它更大张的。这样老师有没有有点概念的？所以你有没有发现，我们虽然是在对话的一个状态之下，可是我请他生成图片，是不是一样可以完成？所以这种东西我们就称作多模态。好，那外挂程式这边呢，它的使用也是一样，只是呢外挂程式你要用的时候记得哦，一定要怎么样，在你还没有开始问它的时候，就要先把你要用到的哪些功能先跟它勾起来。所以你看我现在已经开始问它了，我这边就不能勾了，我这边是不能勾的，有没有发现？所以你如果现在要用，你就可以开一个新组，就是新的对话，好，新的对话按下去，来，新的对话，那这样这个就可以勾起来，这样你了解了。好，那你就可以在一个对话里面告诉他我要其他功能，像 Suno 这一块也是什么4月份很重要的 AI 新闻，也就是说呢，你可以在这个对话里面叫他生成一首音乐，你跟他讲中文他就会唱中文歌，讲英文他就唱英文歌。好，这个是那个很方便的工具。好，那我们先让大家了解一下所谓的这个多模态就长这样子，这样有没有问题？可以齁。好，那有了这样的概念之后，我们等一下请大家帮我进到简报25页。